咱来关心到社会事件，讲到这几年呢，这食毒赛车案件一直在增加，对顶年2600多件，去年就增加到8600多件咯。今年1月到3月呢，也累积3200多件。面对这款的情形，交通部拍算要来修法，后礼拜一就会和内政部开会讨论。其中这修法的方向，就是把这食毒赛车的处罚对象，也把这坐公车拢列入来处罚。交通部长陈世凯就表态，这食毒本身就是犯罪，认为毒驾的处罚就要比酒驾更恰当。车冲入去田内，车头拢歹了了。这交通事故，赛车人雄雄冲到对向的车道，汽车拢袂好闪，规个拢烧毁，8台车受到影响，造成6个人轻重伤。现场处理员警发现该名驾驶神情有异，立即以毒品快筛试剂来做检测。那经检测发现，毒品快筛是呈现阳性。掠到这66岁是因为查甫人找6早时7点外，伫新北英歌区的管情路造成事故。尽管伊讲是无细力，落去捡手机啊，不过经过喙内快速检查，验出毒品阳性反应，依照公共危险罪嫌移送。刚这个整个都倒了。食毒赛车而造成死伤，去年底过人报有记录人和驶真紧的车弄到死亡。今年3月，宜兰一个查某老师伫路口等红灯红弄到当场死亡。前几天，彰化有查甫人食毒赛车驶真紧夺走2条性命。食毒赛车造成悲剧一再出现，经交通部建议修法。我们应该要把这个酒驾跟毒驾来做一个脱钩了哈。有没有考虑说，我们来单独提高毒驾的行政罚则？吸毒这件事本身是有罪的，好，你都已经吸了毒，有罪的事情先做了之后，你又开车又伤害到别人，我觉得这个罪责可能要跟酒驾可能不太一样。看这食毒赛车件数，对去年2600多件，去年超过8600件，今年前3个月有3223件。对到食毒赛车问题有恶化情形，交通部下礼拜一会甲内政部来开会，提出修法方向之一，采取食毒赛车连续处罚，无分赛车的人、乘客拢处罚。但世凯也认为讲，食毒赛车甲啉酒赛车来比较，必须要受到更加重的处罚。食毒赛车议题也伫民间来发酵，伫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有人提案，食毒赛车致死人死亡，看做甲无实共款，甲以杀人罪来论处，相当会使判死。无到2个月，超过6800人连死。也有法务部是讲会继续来接纳各界意见，好好来建议是毋是提悬刑度必要。我其实更关心的问题是，为什么人会去碰毒品？那他们所面对的生活问题、各方面的压力的处理，恐怕才是防止毒驾很重要的一个根本原因。交通部要杜绝食毒赛车，建议是当来处罚。尽管学者无反对，不过同时也建议食毒赛车防治必须要多方面斗阵做，尤其是政府单位必须要重视食毒的源头，测试食毒的人成长压力甲身体心理状况，了解伊为安怎食毒，才有法度予伊所需要支持，降低食毒的人口，减少食毒赛车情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